好，一、二、三，剪。坐在台面上，我们有一些文献证明，我们百多两百年已经在这边，在这边建立这样的一个寺庙，也就是我们精神的这个膜拜的场所。我想呢，这个是非常的重要，所以作家今天的画家在这边，他的用意就是保庙、保古建筑物，保有我们华人的精神膜拜的场所。这个大家都是为保护我们国家的文物古迹而出力的。所以，我们去收集的资料，那么也把这个资料呈交给这个土地保护局。所以目前呢，可说已经进入第三个阶段了。那接下来的工作呢，主要呢就是那个 technical department 呢，在刚才说那个勘察各方面呢，他们要去鉴定，这个工作呢是由这个政府这个部门呢，那几个部门去展开。啊，该我说呢，那么希望说我们大家呢能够全力通力的跟这个政府部门合作。其实刚才说的，我们成立这个临时这个庙宇委员会呢，大家呢都非常的这个合作，都给这个政府成立这个委员会，全面的配合。那么希望说这个工作呢，能够尽早能够完成。哦，我也不会分，谁嘛跟谁讲？我可以用毛笔，我用毛笔，墨为主，水彩是很多人的，水彩是新的。